疼说上班好累。为什么心疼？因为尬聊很累。尬聊，然后又要喝，然后又要称赞别人，然后又要一副表现很有兴趣，而且他们的笑脸从来没有放下过，他会一直双眼凝视着你，一听你这样讲，然后这样点头。我朋友对，宠物姐姐，她就一直狂翻译哦，幸好她帮我们那时代。可是我发现她最开心，他最开心。他最我就想哦，哪个？我说呀，我猜猜。嘿，日本怎么讲？一天就是昨天我们去员工旅游，约几个小时前。这次呢，我们有几位是第一次去日本的，哪位举手？嗨，没错，因为这次我们去日本呢，发现一些台湾跟日本蛮大的差异。其实我们不是第一个拍的，只是因为我们反应很大，对不对？太冲击了，是这样，是吧？跟我想的不太一样。是要先分享的。我去浅草寺的时候，发现不能边走边吃，我才练。哦，其实不能边走边吃是蛮基本的规矩。知道，可是就是但是它是日文式的哦。牛肉饼的那个店家，原来就是不能边走边吃，所以店才这么小。这是两回事，是这两回事的。他们通常都会要求说，你在他们店里面买，要在他们店门口吃，你不能到处走。路上没有什么垃圾桶，真的没有垃圾桶。本来就知道，只是我们真的压抑说，原来真的没有。真的没有。垃圾桶是只有饮料专属。对对对对对对。跟我这样，为什么不能边走边吃，不能边走边吃？很奇怪。这样才是一个有礼仪的社会，而且不会低到。他们来市里面是不是就很尴尬？就是一直被转，对啊，吃完再转。你就那样拿着就走，他们傻眼，你在那边这样，就我们都说超大杯，他喝不完，大家喝到50号嘛。2000cc 的，今天超喝。最多最多人知道，应该就是说他们的手机跟我们站不同边，我们都是站右边，然后左边是快速通行，他们是要站左边，右边是让人家走。零钱我觉得莫名其妙。哦，零钱的部分10块超大个，然后5块这样。我们是1元，然后5元、10元，这样照大小，50元最大。他们是有一个50元超小颗，50元超小颗，而且5块跟1块根本用不到，像玩具，而且很便宜。它有点过轻了。然后那个有时候那个机台，然后并都弹出来。不想当那个专门收钱那个人，因为大家都把1元给他。我只有1万元，那就你付喽，38加税完。就是你本人好不好？我们去吃贝尔组，我跟小吴坐同桌，他就从钱包里面拿出一个夹链袋，然后我的钱包是夹链袋，这边沉甸甸，这样跟你讲哦，那个我们片师杰克也很爱那个夹链袋，对，也很爱上。因为杰克原本是用一个小背包，我说你这样子要掏钱要掏，确实，然后掏出来之后把它摆完，然后这样全部推过来，3、4、5、6、7、8、38，气死我！我就用这样扫，然后还扫在地板上。含税未税，有些会写含税，有些是写多少钱加税，标志的方式不一样。对，基本上日本店员对于客人都是非常有礼貌，他们用非常好的脸庞笑容，然后跟你狂讲日文。我听得懂一点，但你一回之后，他讲更多点。因为他一发现你会讲日文，他就开始。对，然后他就用更飞快的日文跟你讲一大串，然后我就是还很傻眼，还。对，出那种无意的眼神。然后就再讲一遍一模一样的话，然后发现你听不懂，他再讲一遍一模一样的话。我自己跟满然后我讲完之后，他就说你的日文很好呢，然后我就直接是呢，啊，是歌是对对对。哎，今天牛郎也是这样问我。牛郎，哎，重点来了，店的不牛他去牛郎店。先讲一点，日本的风俗店是合法的，他们是去体验的，我们去体验他我们没有去哦，而且蛮便宜的，就是有认识的姐姐帮我们先打声招呼，这样就没有再额外多收费。日本的牛郎店是怎么样啊？它是有一个 set，它有一个你有方案可以选。最基本是先看消费的分钟数，还有1个小时有2个小时的，可他也不会说立马到病然后就很轻松，他觉得心疼说上班好累。为什么心疼？因为尬聊很累。尬聊，然后又要喝，然后又要称赞别人，然后又要一副表现很有兴趣，而且他们的笑脸从来没有放下过，他会一直双眼凝视着你，一听你这样讲，然后这样点头。我朋友对，宠物姐姐，她就一直狂翻译哦，幸好她帮我们那时代。可是我发现她最开心，他最开心。我以为她去过，就她去那边，她说怎么办？我怎么办？我也是第一次。消费是多少钱呢？我们去1小时，然后是3500日币，但是酒就是你不够就加，不够就加，喝到饱这样。算是喝到。他们是3个人轮流，比如说我们坐这样一圈，牛郎们就会坐在你的对面。所以不止1个人。哦，不是3个，基本上是3个轮，然后他们来就会先递名片，名片是这样一排，大概是大老二，找一个空档，突然要从这边拿出来，他们会从这个外套这边莫名其妙这边看拿酒杯这样。
敬酒吗？可以喝吗？我可以喝吗？都说都他就开始给你敬酒，而且每个人都要敬哦。你来几个客人就敬几次，可以给你调杯子。一个之后就会换人，三个就是这样，然后这个就会走，然后走了之后就会有人来补。他从这边拿出自己的，我觉得很好笑。第一个我真的目瞪口呆，然后他走的时候他会再走那个杯子。他们牛郎店都蛮早关的，1点就结束营业。哦，对，说到早关，日本的店都超早关门的，8点关门。在麦当劳，而且麦当劳没有卖脆鸡，都是汉堡。麦当劳没有卖脆鸡，我傻。说到素食店，队友说他们模式怎么是绿色的，他们还说你们怎么是红色的？哇，这是日本的。其实台湾跟日本的价差没有这么大，药妆的部分，他们的药妆价格是不一样，都是大国药妆，可是这家跟下一家转角是蛮不一样的价钱。我有朋友在大国药妆上班，他说是每一家的店长去定价，他想要哪个卖比较好，就把那个价格拉低。Uniqlo 其实台湾只要以特价，价钱就是一模一样的，或是更低而。且我发现手巾卡在台湾买比较便宜。还有日本的水可以直接喝，你们是不敢喝？哎，我没有试哎。小吴第一次去日本是跟我还有我朋友一起去玩。我第一次去日本的时候，然后呢，一进去民宿的时候，日本水可以直接喝哎，讲完之后，小吴就会洗澡，他说我觉得喝起来真的很甜。我喝厕所的水。因为日本的管线，它的厨房跟厕所水是不一样的。他就说他一边洗澡一边喝水，我就起来了，很清甜的。对，然后我们就傻眼，你知道吗？心理作用。便当类的东西好好吃哎，好吃的，真好吃。它的热食部好赞哦，什么台湾都没有啊。真的，他们选项很多，而且会一直换的样子。听说日本一定要吃印度咖喱。对，超好吃，真的好吃。印度咖喱真的超好吃。一个很厉害的点就是我在日本街上没有看到素颜的女生。但这也是一个社会风气，没有说不能素颜，但大家就是不会。他们觉得是一个礼貌。另外还有很多人不敢去东京，是因为他们觉得交通地铁很乱。建议你们一个 APP 就是这个 NM 的那个，因为日本他们的电车是不太会迟到的。例如说我要从新宿到池袋，我一搜寻它就立马给你3个时间，几点到几点，几点到几点，让你选择几点上车，几点下车，都会写得清清楚楚，完全1分钟不会 delay 哦。它 M 很方便，就是它还有分哪一个是比较快，哪一个是比较便宜。对，置物柜是不是很难找？我们是最后一天，我们拖着行李。但他们其实算多哎，我觉得是因为他们观光人数太多了。日本食物其实蛮咸，没有想象中那么清淡。然后晚上喝超酒，然后起来也带3滴立体。那天早上我帮摄影拍照，超爽！我在一起头就画好，就我好丑了。真的，因为他没睡饱，别人会吓到，因为那天我妈妈然后一起来，然后摄影就全照一看，什么是白单头？真的是超远，真的很严。我们真的好疯狂，为什么我们不睡觉？对啊，我们真的不睡觉。他们的牛奶好喝，我每天喝牛奶奶。我们都喝完美奶。没戏。我跟你说，无印良品，大家注意，很多人爱买无印良品。无印良品的食品跟生活用品是要分开的。5400，你食品不能说我买几个蛋糕去混，我真的傻傻的买到5400，我体大概36个蛋糕混。好吃啊！我真的觉得我是你为什么要为了臭免就混了一个8%。好了，这是我们的嘿日本怎么讲？那我们下次会去其他国家。会去英国吗？英国怎么讲？玩欧20天。这所以下一集是澎湖怎么讲？